啊，媳妇儿啊，咱们晚上出去吃啊？啥玩意儿？你要出去吃？那我吃什么？你把窗户打开，让我喝西北风啊？啊，你说狗子啊，他挺好的啊，我一会儿把他也带过去。这还差不多。算你们两口子还有点良心。那哈利波特骑着扫帚飞，你看我也能。你们不用感到意外啊，这个玩意其实就是个天赋。那哈利波特不也是我们老哈家的吗？哎呀，这家给我摔了，那哪个孙子推的我？来，老太太，吃我一个。你干啥？你尊重一下我行不行啊？你等会儿啊，我往旁边稍稍，咱们重新来一回合啊！来，1、2、3，你吃我一个。哎呀，这老太太，哎呀，会以柔克刚，这肯定练过这，我还真拿排解办法没有。